全球瞭望，央广台湾 APP 与 UDN TV 联合直播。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全球瞭望，我是郭崇伦。回顾本周的国际新闻，我们邀请了两位资深媒体人跟我们一起来讨论。首先是尹乃菁小姐。崇伦好，观众朋友您好。另外一位是林少颖先生。主持人好，大家好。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在22号出访美国，25号美国总统奥巴马将会在白宫设国宴款待习近平跟夫人彭丽媛，这是习近平上任国家主席之后第一次赴美进行国事访问。我想请教少宇，这一次的高峰会之前呢、似乎不像过去，就是一直有烘托说这一次会是一个顺利、成果很丰富的高峰会。这一次好像有一点气氛有点奇怪，前面的气氛非常不好。对，大家一直强调说南海问题，强调网络这个攻击的事情。所以我觉得美国是有点故意给北京有一点点下马威，他先透过各种不同的泛化系统说，这个美国正在考虑，如果中国正在继续对美国这个商业的对于商业商业这个行为，这个骇客来这个偷取机密的话，我不排除制裁啦等等。我觉得这话在明明知道习近平就要来了，然后你又讲这个话，意思就是说，一方面当然是告诉北京说我很重视这个事情，我一定会讨论这个事情。另外一方面也是这个给北京想要吓北京。那么北京派了孟建柱去，事前几天前派了孟建柱去华府谈论这个事情，把他国内相关的单位的主管都找去了，也显然是说我会做一个姿态，表示说我也很重视这个事情，我们可以在欧席会的时候这个好好坐下来谈这个问题。可是我觉得这在这件事情上面，北京也很难这个在实质上说让步，他不会承认说我在偷取你的机密，他只能泛泛的说 OK， 我们也很注重网络安全，我们也注重上网络上面发生的各种不法的事情，我们觉得犯法的事情都不应该容忍等等。可是事实上，今天北京会去偷美国商业机密，美国的 NSA。商业的机密，政府的机密，这个对方国家任何机密他都拿了，所以这件事情真的要扯开来，我觉得美国也很难说得出说我站在一个比较高的道德高地上可以来就这件事情指责你北京不负责任。我想请教那个乃菁哦，这一次当然也可能是习近平跟奥巴马最后一次高峰会了，现在看起来。那在过去的两次似乎都有一些特殊的没有这么正式的形式，有第一次见面是在加州庄园，第二次是在中南海里面啊晚上的会面。这一次会有这样子的形式彰显出两个领导人的特别的关系吗？因为其实对于大陆来讲，这个可能是最重要，他要的就是这样特殊的大国之间的关系。你觉得这一次有没有可能也有这样的形式？其实崇伦刚才讲到两个重点啊，第一个是说，这个跟过去的访问不太符哈、就是在这个人家这个客人还没来之前呢，先就校正放话哈、而且呢，这个对于传统的这个中国文化来讲啊，我不晓得这个白宫还有这个国务院的幕僚团队啊，是谁主张用这样的一个建议的方式？因为这个对于传统中国文化来讲呢，这个有点给客人啊下马威啊。然后呢，对中国人来说呢，这似乎有点就是，你如果不拿出点诚意来的话呢，那你就不要怪我这个敬酒不吃吃罚酒啊，这个是非常不礼貌的一件事情啊。那所以呢，我们看到刚才少宇提到这个孟建柱去了之后啊，他们政法委书记孟建柱去了之后呢，双方呢有点刻意的啊，要在压低啊这方面的敏感度啊，所以就发了一些美国方面也不会有司法制裁啦，然后大陆方面会如何如何等等啊。可是问题是，他们才刚讲完了这个话之后呢，奥巴马自己又在提，又在提，就是这个网络安全啊，而且你们不要小看我们啊，如果大家真的要在这边发动战争的话，我们美国可是不会输人的啊，等等啊。那所以这是一个第一个非常奇怪的，就是说，为什么美国要采取这样一个策略啊？是觉得说过去的这一段时间以来，他们是不是认为习近平的性格上面，如果我表示的过于软弱，你可能就这个软土生绝了哈，就有点不把我这个奥巴马放进眼里。而且因为之前的时候在南海的问题上、美日安保的问题上面等等，其实中方跟这个美方的这个立场呢是背道而驰的啊，甚至于还蛮尖锐对立的。第二个是您刚才说的，就是说
中国大陆要的是一种正式规格形式的一个访问啊。我想大陆的学者啊，金灿荣啊，他在接受台湾媒体访问的那个评论啊，有一点非常的一个准确啊，就在于是说，中美两国是新型的大国关系，这个部分呢是中方提出来的，是习近平提出来的，但到目前为止呢，美国就好像是没听到啊。美国呢一再的采取的就是，哎，我们是建设性的这个关系啊，等等，我们多方面有什么合作啊什么的，但是呢没听到这件事情。所以呢，对于习近平，他已经告诉大家了，我是一个醒来的狮子了啊。而且呢，对于中国来讲，一个跃升的就中国。他要美国呢正视这件事情，接受这件事情，啊，你看到了这个中国崛起的事实还不够啊？我认为从中国大陆方面的角度去思考这个问题的话呢，美国呢对于中国大陆崛起这个事实虽然看到了，但是没有面对，啊，他不在这个国际的场域跟较劲上面呢，真正的以一种大国对大国的态度去对待这个习近平，去对待中国大陆，这个是中国大陆呢不能够接受的一个部分。在这个情况之下，台湾问题会怎么样在两个人的高峰会里面来谈？尤其是台湾一月就要总统大选了，在过去一直有所谓中美共管台湾的说法，可是这一次也会吗？你觉得中美共管台湾说法应该不是大陆，这应该不会出自北京的领导人之口吧？这是大家这个外面的观察，当时的形势是如此。昨天国台办说这个当然会谈到台湾问题，台湾问题向来是很重要。我觉得对啊，这个你国台办人怎么会说台湾问题不重要呢？怎么会说不会谈台湾问题？那个如果真的这样讲的话，那个释放的讯号就更这个更超乎常轨。所以国台办一定是这样讲。可是我不觉得台湾问题会在这一次欧习会中会成为一个焦点或是重要的话题。两个人当然会聊起这个台湾明年的选举，或是选举之后这个未来的走势。习近平也一定会跟这个奥巴马说，我的台湾问题政策就是如此，这个九二共识啦，等等等等。美国也有很清楚的台湾政策，他也一定会跟这个习近平说，美国的政策是如何如何如何。这些大概大家都背得出来的这些标准说辞，三公报啊，对，讲完以后就我讲台湾问题就讨论到这边为止了吧。我觉得这很有意思啊，就是说这个台湾问题呢，在这个两岸关系紧张的时候啊，大陆呢从这个外交部门到这个台办系统，从上到下一定都会强调说台湾问题是中美关系里面的什么核心和核心问题，但大陆的核心问题不止一个，对，好，所以我们那时候讲大陆的核心怎么这么多啊？那这一次呢，习近平呢，跟这个奥巴马的会晤啊，到底台湾问题的分量会有多重啊？这个对于我们来讲，其实是一个很尴尬的问题啊。当两岸关系巩固的时候啊，台湾呢不会成为中美两国博弈的一个棋子的时候，其实台湾问题呢，在美中两国领导人里面呢，它被提到的最少，分量最轻，因为它不是议题嘛啊。那只有在台湾的这个问题呢，变成是大陆呢要绕过美国，好，要绕过美国来对台湾采取某种压力的时候，就是说，当台湾问题真的变成是美中两国共管的时候，台湾问题才会是真正的核心问题。这其实是台湾命运的悲哀了哈。但是我觉得，中国大陆呢在思考这个问题呢，跟美国在思考这个问题呢，其实是完全不一样的啊。美国呢期待透过台湾啊当做一个棋子，所以呢，当他跟美日同盟，然后跟这个中国大陆的关系有点紧张的时候，他对于立场上面是亲近美国的蔡英文呢，是表示非常欢迎的啊。这美国不只喜欢蔡英文，他们也很喜欢马英九啊。好，那不然为什么马英九已经要卸任了，还让他回到他的母校里面去演讲啊？那所以但是对于中国大陆来说，特别是在两岸关系的问题上面的时候，这是中国人的内部事务，是两岸的这个之间的一个事务啊，所以呢，他长期以来在这个中国大陆的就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阴谋论或者是一个论述，就是说台湾问题、台独势力，哈，都是美日在背后去操弄的啊，所以呢，为什么在2005年连战去了中国大陆之后啊，那个和平之旅，他所展现出来的一个态度就是，两岸的问题是两岸的
中国人可以共同解决的。到了马英九时代的时候，很多问题呢秉持着这个原则去处理，大陆方面呢就会觉得舒坦很多。好，所以我觉得在有关于台湾问题的上面，习近平会提，但是力道跟方向跟过去我们所想象的会完全不同的啊。就是最严重的两岸关系的危机的状况，就是在小布希的任内啊，陈水扁的任内，温家宝去访问美国的时候，这个小布希当着全世界媒体的面，温家宝坐在他旁边，他这样子指责这个陈水扁，这个问题够严重。好，台湾问题的分量是不是很重？非常的重。可是对于台湾来讲，这是一个我们受到最大的羞辱的一个时刻，我们国家的命运摆在美中两国的大国的手里，而那个时候的中国大陆，他被迫好要去绕道，透过美国来对于台湾施压，这样子的一个思维，我觉得在胡锦涛的时代结束之后，在习近平的这个时代里面，感觉起来他们已经不是在朝这个方向走了。所以当这个蔡英文去美国访问啊，然后讲维持现状，很受到这个美国的上上下下欢迎之后，美国就中国驻美国的大使，他不是还发表了一个谈话吗？说什么你要得到这个13亿中国人的认可好才行啊。这有点突兀哦。这个过去的那个美国的就是中国驻美国的外交人员呢，因为蔡英文是个在野党嘛，他们不太会去对这种事情呢这么大辣辣的谈话啊。那从他们的这个操作的手法，其实包括习近平见台湾的这些重要的领导人士，讲白了拉了那个底线，就是没有九二共识就地动山摇，感觉起来就是这个问题呢就是由两岸自己处理，中国人自己处理。南京刚刚讲的我觉得有一点我觉得非常有意思啊，我也想问问看少宇是不是同意，就是说大陆现在已经不需要美国来压台湾了，或者说经过美国来影响台湾，尤其这个时间会是非常重要，是从明年一月到五月这段时间，新的总统就任，如果民进党选上的话，第二个时间我想会牵涉到奥巴马的最后半年，如果说有军售要决定的话，那是清仓的最后半年，这个绝对也是中国大陆在意的一个事情。基本上我觉得习近平领导下的这个北京政府的确是不太需要华府出来这个施加一点影响力的，我觉得他现在反而是比较好奇的是美日新安保条约里面规定的周边有事到底会扩及扩放大到哪个阶段，是日本周边才算周边，还是要往南一直推到台湾北部都算周边，我觉得那这个是他可能会比较想要摸清楚这个华府的底线在哪里的问题。而且我觉得这很有趣哈，这个讲到军售这个问题嘛，不是他们很快美国要开一个那个国防的相关的会议嘛，然后那个吴钊燮啊，就是民进党的秘书长吴钊燮，要甩一个很大的团啊，31个人，对，到这个到这个美国去啊，其实那就是一个准执政态势了嘛，哈，而且呢，显然一定会大受欢迎的啊，那。我觉得在这个两岸关系上面哈，和这个美中关系上面呢，军售问题它本来就是一个敏感议题，但是少宇刚才讲的是一个重点，就是说他对台采取清仓式的这个军售呢，美国一定会中国大陆一定会有反应，他一定会叫，但是问题是一个根本性的一个结构改变。如果是1月16号蔡英文就是当选了，而且他还要看他是当选的是一个什么样的状况的当选，他如果是大胜，跟他勉强过半，跟这个立委民进党的选举的情势是如何，大陆都会有一个不同的对台政策的判断。如果是一个根本性的一个结构改变，挑战到他的底线的话呢，那军售的问题等于就是在他上面就是添了一些柴火罢了。这个就是等于像美国鼓励这个趋势的继续发展。而且我比较担心，我一直有点有一个很这个有习近平讲的一句话，我一直觉得这个放在脑袋里面一直觉得很可怕。就台湾问题不能一代一代拖下去，那你这话是什么意思？你要在你第一任期或第二个任期以后就要表态，我希望台湾问题或者两岸问题有一个什么样的新的安排，
还是说到时候你会看一个情形，我这一代没办法解决了，我就留给下一个领导人去解决。习近平现在看起来他是很强硬的，对，因为是这样啊，习近平2012年上来嘛，他十年啊，那不就是到2022嘛？嗯，那蔡英文2016年当选，好，那如果说他不但是一届，他还连任，好，那就表示呢，习近平在这他在这两任的这个十年的这个任内呢，对台湾的问题呢，不但呢是没有交出一个好的成绩单，甚至于呢还会有一些负数。可是他的前任，好，他的前任胡锦涛，可是有这个2005年的这个联湖会啊，而且还有这个2008年的马英九当选，迎来了两岸这个60年来从未有的和平局面。所以对于习近平来说，这个部分的压力是有的。而且我觉得压力最大会是在中国共产党创立的100年，嗯，那个100年在他任内，他如果那个时候他发现这个台湾问题在手里面失去的话，对他来讲刺激是非常大的。那个时候只靠阅兵是不够的，不够的，嗯。今天非常谢谢两位到我们节目来。